慢点嘛，烫啊！好，姥姥，这什么时候能吃啊？等一下不得吃的了啦，给它逼的，焖一个小时。哇，好香啊，口水都流出来了。来，开动。来，小娇，这玉米归你啊，鸡归我了。别啊，给我吃一点啦。慢点，慢点，烫手啊！拿着，烫啊！慢点吃啊，留个鸡腿给我。放心吧，小舅，我会留个鸡屁股给你的。